ですかこんなに人を好きになっていいんですかいいんですかいいんですかこんなに人を信じてもいいんですかいいんですよいいんですよあなたが愛したい人ならば Hello， 我们在给超哥剪头发，然后呢？好爽啊！刚刚剪的时候，我的手已经不小心被我剪破了，然后已经贴了创可贴一点。对，光荣的负伤。当心，当心，当心！有点剪到我的肉肉，出血了没？那应该没有。当心不要把耳朵剪掉就行了。啊，你们看啊，可美了，剪的，你看这是我们剪的。对啊，你看这剪的多自然啊！大家来，你看，我们学校找我们剪啊。Hello， 大家好，又回来了，因为我们没有结束，我们现在要去准备吃香锅，吃香锅。对，然后那个我们剪的非常成功，哇，真的很好看，把超哥剪的，真的很好看，快来找我们剪，我们给你们看，哦，超哥不放你脸。天涯脸可以把我弄掉吗？你看，你们看，就是这样子。然后它本来这个是没有层次的，本来是这边平的，就是怎么说呢？这样才看出层次，看对吧？对，就这样，开地档对。好，对，就这样，就这种效果。对，好，没错，剪了一个多小时，这个超哥的头发终于剪好了，我们。天亮剪了天黑好吗？对，就是真的剪了很久，但真的剪得很好看，对，真的很好看。因为我们是慢精工慢出细活，对慢工出细活，对，特别好看。就只是唯一没有脖子这里，有点像。对，最好有一个那个 T 的那个，不然我就可以把它操上去。是的，但是这个有点像，就是因为我你剪会操的之后长了2、3个月之后的长度。对。いいんですかいいんですかこんなに人を好きになっていいんですかいいんですかいいんですかこんなに人を信じてもいいんですか大好物はね鶏の唐揚げさらに言えばうちの缶が作る鶏のあんかけでもどれも勝てないお前にかなわないお前がおかずならば俺は丼で50杯は軽くご飯おかわりできるよだけどもんなこと言うとじゃあやってみてとかってお前は言い出すけどそれはあくまでも例えの話でありましてたどもやれと言われりゃおいどんも男なわけで富良野は寒いわけでお前が好きなわけで好了，然后我们已经点好了，我们点了正好50块钱。我记得我们第一次来的时候吃了112手100家，120家，是吧？不知道，不是110几就是120。对，反正差不多。反正差不多，反正100多。那天我记得那天有4个男的来吃，他们吃了50块钱，我们4个女的吃了120几块钱。对，那是第一次，大家都不知道，然后狂拿荤菜。然后今天天涯拿的是素菜，因为天涯拿起来比较，你懂的，节制是吧？对，没有节制，就没有人在旁边盯着他不要拿的话，他会那个狂拿的。我跟你讲，我跟你们讲，刚刚天涯在车上，他说我们3个人分工分配的很明确啊，就好像要杀一只猪，什么？比喻，凯莉是先洗猪，然后先给一刀，对，先给一刀，然后呢先杀了，然后呢我是狂掏肠子什么的，那时候里面内脏掏出来，对，掏内脏的，然后天涯是最后掏那些小的东西，不是有些猪肠子啊、猪耳朵要那些地方要弄干净的。对，然后差不多3货的精打就是
我的主场。让我们把。我现在在下这个 APP 啊，下好了，哎，下的好快啊！运动世界校园版这个，然后我们等等去刷刷看，开电瓶车去刷刷看有没有步数。何人好きになっていいんですかいいんですかいいんですかこんなに人を信じてもいいんですか大好物はね鶏の唐揚げさらに言えばうちの缶が作る鶏のあんかけでも誰も勝てないお前にかなわないお前がおかずならば俺は丼で50杯は軽くご飯おかわりできるよだけどもんなこと言うとじゃあやってみてとかってお前は言い出すけどそれはあくまでも例えの話でありましてたどもやれと言われりゃおいどんも男なわけで富良野は寒いわけでお前が好きなわけでちょびっとでも分かってもらいたいわけでちなみにおかずって変な意味じゃないんで嫌いにならないでねいいんですかいいんですかこんなに人を好きになっていいんですかいいんですかいいんですかこんなに人を信じてもいいんですかいいんですよいいんですよあなたが選んだ人ならばいいんですよいいんですよあなたが選んだ道ならば今まで俺は何回お前を泣かせたんだろうそれに比べて何回笑わせてやれたんだろうさらには嬉し泣きっていう合わせ技もお前は完了，我照相机没电了，然后这个视频就到这里，然后希望你们喜欢看那个 vlog，真没电了，拜拜。